州的天气实在是太变幻莫测了，就感觉时而热时而冷，然后楼下有的人穿短袖，有的人穿毛衣啊。我是属于比较怕冷的那一种，所以是穿毛衣的。今天早上想喝香甜玉米汁了，一般玉米粒我就是没有用手剥，直接是用刀切的，也很干净。调到玉米汁模式，19分钟30秒。哇，刚才过来厨房都是浓浓的玉米香气。秋冬早上喝一杯这样的养生热饮，真的是很舒服的。刚给3胖装好饭，你跑笼子里去干嘛？出来，出来，给他装了一点那个白菜、娃娃菜，有的时候现在家里如果有胡萝卜啥呀之类，给他补充点营养。我没让你进去，出来，蹦，蹦。哎呀，真是个乖狗狗。哎呀，然后平时3胖又不爱喝水，所以我就给他饭盆里加点水。吃呀！今天加了白菜，他都不知道怎么吃了，第一次给他加白菜啊。不过他应该也挺爱吃白菜的。我看着你是不是吃的不安心呀？干嘛？不看你了，给四宝加点水，四宝在这等着呢。他最喜欢玩这个水瓶。四宝在这里等着。这个喝水的就是那个水会从这里流出来嘛。四宝每次都可爱看这个了，然后就想抓这个水。四宝，你看得懂吗你？啊？水从哪里流出来的？小傻猫。哎呦，3胖吃白菜吃的很香嘛。露出来了，露出来了，那边那边。我现在到我爸妈家帮他们浇一下花。不是上个周末去了上海吗？然后我跟大宝周一就回来了，我爸妈还在那边玩呢。去了杭州，然后又去了福州，现在在那个应该是到温州了吧。他们俩退休了，就慢慢的玩。但是我爸爸还记挂着阳台上的花们呢。这盆三角梅是他们走之前就买回来的，现在开的还挺不错的。然后下面这个牵牛花是从海边带回来的一盆。我爸妈这里阳台的阳光真的太好了，就没怎么浇水，还是开得这么好。加上我爸爸特别喜欢养花嘛，所以阳台上必须有好几盆花在的。但是养了花就跟养了宠物有点像啊，就会有牵挂，怕他们没人浇水。哇塞，他们这里这个长春花长得比我那里好多了。果然花还是要阳光充足，所以才开得更茂盛。它这个花朵好大，然后一簇开好几朵。这里的三角梅是很老的了，已经养了好久好久了。我们走之前还没开花，现在已经慢慢的开出来了，有3种颜色的。三角梅也是在南方这里比较适合养的，他们喜欢高温高湿，然后有阳光的天气，加上好像说南方的土质也挺适合三角梅生长的。我爸妈经常出去旅游10天半个月的，他们也不会说出什么问题，我就1个星期来浇一次水就行了。像退休之后，就是除了出去旅游看看世界，在家里休闲养养花看看书也是很不错很舒服。所以我经常过来串门，都会跟他们在阳台上坐坐喝茶赏花聊天。我特别喜欢这种简单又温馨的感觉。下楼看到我们小区的花也开得很不错。今天就分享到这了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